这台行驶在假期最堵高速京港澳的宝马7系 Power 车主本想趁着国庆前2天提前去到广西桂林住下，没想到这个接驳员上出问题了。好在刚上高速没多久，下了高速就直奔我们店里来了。车主有先见之明，之前多次刷到我们视频，顺手就收藏了起来。现在21年以前带空气减震的车，减震皮囊都开始老化开裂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可以选择性价比高的方式来我们店内维修，也可以省心来我们店内换新，就看我们一个下午帮车主修复回去。这样的维修收多少你能接受呢？评论区发表一下看法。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